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小马视频，我是小马。今天咱们继续学习 Ruby， 今天咱们的标题就是，大家请看，初探数组啊，数组是每种语言里面都有的嘛，必须有的原始数据类型。咱们看一下今天的知识点啊。我目前学过这么多语言，还没有说没有数组的，至少也是个 list 的 array 啊。好，咱们看一下今天的知识点啊。第一，数组的定义；第二，数组的循环；第三，数组的连接。这都是最常用的技能啊。好，咱们一起往下看。首先是数组的定义，咱们呢首先定义数组怎么定义。咱们看啊，我定义一个游戏类，游戏数组啊。这个数组里面有三个元素：绝地逃生、怪物猎人世界、信长野望之大志。然后呢，我把这个数组直接用 puts 进行输出。这个 puts 真万能啊，不管什么它都能够输出，不管你是数值、字符、数组，它都能干啊。好，这是咱们定义完的数组。接下来咱们循环数组该怎么循环呢？我这给您写了两个方法啊，咱们一个一个看一下。第一，这个数组有个点 each 属性，然后呢去度每一个数组元素，然后呢这个数组元素呢被反映成 game， 然后怎么输出呢？我这打印，数组呢应该是三个游戏，所以我这呢应该是循环三遍，各打印出来我爱，然后这个游戏名称输出。这是这个循环的方法一，咱们再看一下数组循环的方法二哦。这个其实和上面呢大同小异，只有 1% 的不同。哪儿不同？就这么多了一个 with index， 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我不但循环每个数组的元素，同时这个元素的下标我也给它返回回来，从零嘛返回回来。一会儿呢咱们再看一下这个两个循环具体的实现效果。接下来数组的连接什么意思呢？就是把数组的内容呢通过某种原则连接在一起，然后输出。Ruby 中是这样使用，大家请看 ，games 其实 JavaScript 的 PHP 应该也是一样啊。games 点 join， 然后给上一个分隔符逗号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咱们这个数组输出，然后呢每个数组元素之间加一个逗号分割。有过其他语言的编程经验的朋友肯定知道这个 join 怎么使啊。一会儿咱们实际运行看一下实际的效果啊。看看 Ruby 是怎么给咱做的。接下来一个知识点。这给您做一个 option 补充啊，就是判断是否是一个数组。比如说您在这个程序过程中有这么一个变量过来了，这变量是干什么的咱不知道，但是咱们先判断一下它是不是一个数组。怎么判断？还是用咱们老方法啊。如果传进来这个变量这个实例不管什么吧，这个 response to 以前咱们讲过啊，它是不是具有 each 这个方法，那么咱们理解为如果这个数组有意识方法，或者说这个实例这个变量有意识方法的话，它本身呢可以作为数组使用，如果没有则不能作为数组。这就是咱们简单的判断一个变量一个实例是不是数组的方法啊。好，以上就是我给您介绍今天课程内容，咱们现在马上实际运行一下哦。稍等，我建一个 Ruby 文件。好，然后咱们逐个拷贝啊，咱们先来第一个。定一个数组，然后控制台输出。好，咱们试试啊。打开终端，试一下。Ruby 空格 test go， 大家请看，输出了三个游戏名：绝地逃生、怪物猎人世界、信长之野望大志，没有问题吧？就是说这个 puts 功能真的很全啊，它什么都能干。接下来，咱们循环数组，咱们先来这个方法一啊，看看怎么循环。先看这个报不报错。好，咱们试一下。再运行。和刚才不一样了啊。咱们通过这个第二行 puts 输出的话，是把每个元素在每一行打印出来。那么咱们在数组循环输出的时候，咱们会打印一个我爱，然后书名号，然后呢三个游戏名输出。换句话说，puts 呢咱们不能够定义它的输出方式，而在这个 each 循环里面呢，咱们可以自由的循环每一个数组的元素，同时呢加上咱们自己的定义。好，接下来还有一个方法哦，咱们再试一下。OK， 咱们看看啊，试一下，怎么样？输出了，大家请看，这个输出呢多了一个下标。但是它是从零开始的嘛，对不对？就换句话说，我在循环一个数组，这个数组在数组整个数组当中我是第几个元素，那这个 i 这个下标呢给咱们返回回来。那比如有朋友说我不想从零开始，我从一开始排多好，那么好咱们在这加一就算了嘛，对不对？
好，咱们再运行一下哦。啊，这不嘛，大家请看，从一开始，第一绝地逃生，第二怪物猎人，第三信长之野望，按照咱们的计划原封不动的输出。接下来是这个数组连接，但然后再输出啊，咱们一个一个试哦。大家请看，我第一行 put 呢是把每个数组元素呢在一行中显示，那么我如果加上一个分割符，它该怎么显示呢？咱们马上试一下。Go， 请看，它在一行中输出，而且呢分割符是一个逗号。非常简单，比如说我不用这个逗号行不行？比如说我用这个分号，咱们试一下啊，一样嘛，对不对？也能够输出，完全没有问题。好吧，以上就是今天我给您讲解简单的 Ruby 数组的使用，当然还有很多高级用法呢。在今后我做这个 Ruby PK 教程中呢，再给您详细讲解吧。好吧，今天的代码呢，我会放到开源中国的服务器上，供您下载参照。那这个视频也就给您分享到这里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拜拜。